话对你说。戏剧节目男主角奖得奖的是李明顺，恭喜。拿奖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，因为毕竟我来这里拍戏不是很多，就能拿到这个肯定是我意想不到。我会走这行是因为可能是我的个性，只要我做一个工作的话，我都会很专注的去完成它。因为我自小就很早出来工作，我从18岁离开马来西亚到新加坡去打工，起初是以为我要去做一个假期工，就很单纯，我为了就要赚钱，那希望能够在这个工作里面慢慢的爬。但是后来我就觉得，因为我的同学啊全部都回马来西亚，然后读完书，大学毕业，那我还要待在里面吗？对，那我就决定回去马来西亚。那刚好在那个时候，我一个同事去当摄影助理，他就看到我的一个模特的照片，他就把我的照片交给一个监制。那监制看到就觉得我应该去应征一下，去试镜。我就逃了，我说我不要、这个、我不要，因为我们都知道要当一个艺人真的不容易、我说我要做一个公众人物，我还其实收入并不这么理想，我觉得压力很大。后来就说那我们公司有一个比赛，你去试试看看你喜不喜欢，我就这样子进去的。我开始接触这行跟 model 的时候，我只有一个方向，我要赚钱。我完全没有就想过要当明星，要到一个出色的 model。当然说起来是很现实，但是我觉得生活本来就这么现实。过程当然是很辛苦，所谓的辛苦就是你找不到方向，你会觉得这个东西真的是你要的吗？然后才一步一步慢慢的去克服到今天为止。心有所系，魂也有所牵，寂寞人不伤我。因为我们都是属于那种可以说是很传统也是很成熟的想法吧，可能就是说像当初我们在一起还没有公开的时候，我们会觉得还没有稳定，心还没有定下来，我就不会去要另一方来跟我结婚，那我必须要给他有这个感觉，这个安全感。我的个性是很随性，但是对于事业来说我还是会很在意。如果你没有事业的话，你就没有办法巩固你的家庭，那你太过拼事业，你不顾家也不行。我觉得对你的另一半是，当你无私的把你所有每一天下来的所有的事情点点滴滴都告诉他，跟他分享，两个人有互相这样子的一个互动，我觉得谁都可以这样子。我记得有一次我到日本，我自己一个人去工作，工作完了以后我就走在街上，那条街有大概好几十家的餐厅，我走不进去一家，我就打给他，我真的打给他哦。那经过那次以后呢，我就常常一个人在外面工作，我就一个人去吃饭，吃饭的当然我就跟他视频，跟他聊天。那边厨师就会觉得很奇怪，这个人在跟谁讲话？对，这是我最这几年我常常做的事情，我觉得这也是一种生活享受。你们两个夫妻这么多话可以聊。是。一张相思网，真的好。